杨柳台风威力很强劲，不止东半部居民受到影响，金门防台中心也宣布，今天晚上6点起停班停课，明天中午12点前也是停班停课。不过详细时间还是要依防台中心公告为准。是的，主播画面上可以看到整个港口被拍打上来的巨浪给吞没，镜头上是不断降下吹来的雨水。如此强大的风雨，台东地区今天停班停课，所以大家都在家里看着还在外头工作的镜头军转播的画面。不过镜头军先是不断被雨水给覆盖模糊视线，最后还是不敌强风罢工故障。目前杨柳台风沿海阵风达到了10级之高，东部地区首当其冲，富冈渔港的镜头军就在不久前敌不过强风豪雨，正式宣告阵亡。东莞处强调，现在没有办法修复，会等风雨小一点再派员前往维修。以上最新。川博在哪里，我都会把伊拦掉掉。我要被改一蓝调调。看来是想听二姐将会唱歌，想到发疯。台北市长蒋万安干脆自己唱起来，咖喱蓝调调。不管李四川到哪里，新北也不例外，都要蓝调调。但是现在杨柳台风来了，市政就得够调调。对于很多悬挂的，包括广告招牌、悬挂物，或者是在施工作业当中的塔吊机具，必要的时候都要收起，而且甚至要再次的巡检，加强稳固。为何特别要提高空加固？就是因为台北市发布了陆上强风特报，预估风力最强会落在今天中午12点到傍晚6点，平均风5到6级，阵风最大会有9级。看看椰子树的根晃啊晃，双子星大楼外头防护网也看得出风速。即便还有太阳，但大伙儿的秀法已经乱了。起风了的台北有可能临时放台风假吗？目前看起来应该不至于达到停班课的标准，但我们还是再次呼吁民众还是要特别留意，持续关注，做好防护。即便北台湾风大雨雨，清淤作业还是要完成，将水沟内杂七杂八有的没的通通清干净，做好排水的准备。另一头，新北市碰上的同样是强风大敌，沿海阵风9到10级，内陆市区阵风8到10级，山区则会有大雨等级降雨。外围环流影响底下，周围的沿海阵风可以达到7到10级，内陆阵风大概8到10。那东侧跟南侧的山区有大雨，所以希望大家还是密切的观察跟注意。密切注意阵风来袭，虽然双北并没有纳入陆上警报范围，但外围环流威力也不能小看，做好防护才能防范。东森新闻，练志豪、赖维如、陈尚宇、朱子杰台北报道。台东的南侧附近登陆，因此目前为止会是花东地区风雨最大的时候。我们从雷达回波图上面可以看到，在今天早上11点的时候，台风已经来到台东东南方大概60公里左右的位置，台风眼相当清晰可见了。而目前虽然台风的中心还在台湾东南部的外海，但是外围最为厚实的风雨最为剧烈的强对流，目前已经开始袭击了花莲、台东以及绿岛和兰屿这些地方的风力呢，在过去几个小时明显的增强，包括绿岛跟兰屿都已经出现超过17级的强阵风。另外，在台东的沿海，包括太麻里、成功等地方，也有出现11到13级左右的强阵风。我们预计随着台风逐渐持续的接近，这些地方的风力会更加的增强，雨势呢也会更加的剧烈。我们要特别提醒，在台风眼通过的时候，会短暂出现风雨暂歇的情形，但是台风眼通过之后，另外一侧比较厚实的强对流移入，又会带来另一波非常强烈的强风以及豪雨，这是要特别提醒大家的。而至于未来台风的路径呢，我们从台风的动态图上面可以看到，今天11点在这个位置，随后台风会持续的往西北西的方向登陆台东地区之后，大概在今天下午至傍晚会由南部的陆地出海进入台湾海峡南部。在这一段时间，它的暴风圈会逐渐的涵盖到花莲、台东、苗栗以南以及澎湖和金门地区，因此陆上台风警报持续针对这些地方发布。而另外在台湾海峡、台湾东半部海面、巴士海峡以及东沙岛海面，则持续是海上台风警报的范围。这个台风预计会在明天的凌晨从中国的华南登陆，随后逐渐远离台湾。因此，今天一直到明天凌晨会是台风影响台湾、澎湖跟金门最大的时候。
那我们从目前的风力的观测上面可以看到，这一段时间除了刚刚提到的在东南部地区风力比较偏强之外，其实在台湾的各个沿海，包括了在宜兰、花莲以及西半部的沿海，还有澎湖，其实也都出现了7到9级左右的强阵风，局部地区的风力甚至有来到10级左右。我们预计随着台风的逐渐接近，并且在下午进入到西部平原之后，包括内陆地区、中南部内陆地区的风力呢，也会明显的转强。因此，气象署持续发布陆上强风特报，除了普遍各地都容易会有8级左右以上的阵风出现之外，包括了云林以南、花莲、台东、澎湖跟金门都有11级以上强阵风发生的机会，其中在台风登陆点附近的台东、绿岛跟兰屿，甚至不排除会有15级以上的强阵风出现了。那另外是在台风通过中央山脉进入西南部沿海的时候，南部地区的风雨呢也会明显的增强。我们预计在嘉义以南的沿海地区，可能也会有11到12级左右的强阵风。由于台风持续的往西南部前进了，那我们目前已经针对了包括台东的部分乡镇发布了台风强风告警，而未来我们也会视西南部地区风力增强的状况来判断是否有要针对西南部沿岸发布台风强风告警的状况。因此要特别提醒，在南部地区风雨在下午开始会逐步的增强，要提醒大家特别注意。而另外在降雨的部分，这一段时间由于台风是从台湾的东半部逐渐接近所以在降雨的部分则是以东半部还有在山区的部分降雨是比较多的，其中最大的日累积雨量出现在兰屿，有达到166毫米那在台风通过期间，我们预计它的对流持续影响到我们，除了带来比较大量的累积雨量之外，也可能会伴随短延时的强降雨出现。而且随着台风逐渐的往西移动，降雨的话也会由东边往西边逐渐的扩展。最大的降雨呢，预计会出现在今天的下半天。除了东半部之外，在嘉义以南地区也会陆续会有豪雨等级的降雨出现。那随着台风逐渐向西移动，台湾本岛降雨预计会在晚上开始有逐渐减缓的趋势，但是澎湖跟金门从今天晚上一直到明天的清晨，都还是容易有局部性大雨或豪雨发生。总而言之，目前一直到明天清晨会是台风影响我们最大的时候。特别要提醒目前的花莲、台东以及恒春半岛将会是风雨最为剧烈的时期。而到下半天开始，嘉义以南跟澎湖的风雨也会明显的增强。而另外是在北部地区受到地形的影响可能会有些间歇性的风雨跟强阵风的出现。那其他地区的话，风雨的感受受到中央山脉阻隔，相对来说没有那么显著，但是山区的雨势呢还是比较大，沿海的风跟浪的也都是比较大的，所以高风险的区域还是请大家避免前往。所以还是要请大家特别留意洋流台风的最新动态，并且持续做好防台准备工作。以上是今天中午的台风动态说明。好，主播各位观众，现在记得所在位置就是在绿岛的大街上，靠近便利商店附近，我们可以看到旁边一整排机车全都已经被强风吹倒在地，因为绿岛现在这边至少刮起13级阵风以上。那不只是机车倒一排呢，就连记者走路甚至都没办法走得很稳，而且呢，还有机车甚至也被强风吹到马路中间，横躺在路上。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的大街上呢，事实上已经没有人在外面，因为居民都认为这次的台风非常的强劲，所以呢，他们都在家先做好防台准备，因为这边的阵风是一来一往是非常的大，而且呢，雨势越接近中午也是下得越来越大，还是提醒民众要提前在家做好防台准备。而且刚刚路上也是有一些招牌散落垃圾都已经被风狂吹，甚至吹到屋顶上。所以呢，还是提醒民众，现在台风期间外出是非常危险的，尽量不要外出。以上最新。好的，主播可以看到一群民众在岸边东张西望，镜头拉近一看，海中竟然有一个人。不过他不是需要被救援，而是正在抢救这艘翻覆的船筏。原来兰屿东清部落有居民的船筏被大浪卷翻，左邻右舍一群人顶着风雨，冒险在岸边不断的奋力拉绳索。为了抢救自家的谋生工具，这个民众竟然不顾危险，甚至呢还下海把船筏绑上绳索，想趁风雨更强之前呢，赶紧把这个船给拉上来。洋流台风现在直扑台湾，目前强度也已经达到顶峰，兰屿跟绿岛更是首当其冲，都已经刮起了14级的阵风。
当地居民的感受更加强烈，有民众说一早呢，外面就已经是狂风暴雨，岸边的浪高更是超过5米，相当的惊人。以上是为您掌握台风在兰屿的最新情况。是的，主播，台风天陆上风有多强，没出门说不准。但透过这段画面很直观可以看到，黑狗想过马路都没有办法顺走，每踏起一步想前进就被强风再往隔壁吹了一点。中台洋流台风没有想要放过台东、太麻里、香兰地区，这一阵狂风让过马路的黑狗也招架不住。台东雨非常强，南回公路上香兰路段行经的机车速度也不赶快，就怕天雨路滑，整台车会摔跤。强风何时能放过台风？居民也很想知道。以上最新。好，主播持续来带您关心这个恒春半岛洋流台风的最前线动态。记者现在所在的位置就是屏东恒春半岛的这个龙潭公园这边。这里呢，因为地势相对比较高的关系，整个受风面积是相当的大。可以看到现在的风跟雨势呢是相当的强劲，就连我现在面对雨呢，眼睛都张不太开，而且呢，雨滴打在脸上是相当刺痛的。刚刚甚至风大的时候呢，我还一度站不稳。可以看到旁边的海面呢，其实下方的海面都因为整个风雨太大的关系，整个这个视线是相当的模糊。而海边呢，其实下面的海浪呢，其实已经掀起了长浪。中央气象署也针对了恒春半岛发布了这个强风特报橘色警戒，也就是说呢，整个恒春半岛可能会刮起9到11级的强阵风。可以看到呢，现在风势有稍微比较缓了，而这个整个旁边的苏铁啊，还有树木呢，其实也都随着这个强风有摇晃的一个状况。而现在风雨的关系，其实我们刚刚在来的路上呢，整个呢其实都有树枝已经掉在半路上了，再加上呢整个风势这样子吹啊，其实我们的采访车呢其实也会有摇晃的一个情形。而其实呢整个洋流台风呢，它的移动的速度是相当快的，它大概在预计下午的时候就会出海。不过在中午的时候呢，整个暴风呢会是影响台湾最剧烈的。而在恒春半岛这里也已经刮起了明显的强阵风。至于有其他的状况呢，我们也会为您持续掌握。